渔车粉。哎，看，有个地方都会开直播，欣赏一下美景。哎，看，有看到吗？你们刚有看到吗？有一只鱼想要冲出来翻上来咬，但我看到它是乌鱼。有没有那么凶？乌鱼呢？咬路牙？真的假的？哦，其实乌鱼是会咬路牙的，只是几率很低。有人在撞。富贵险中求哦，下面全部都是很多废线。凯先带你们这样看，意思一下，好不好？既然我们都来了，我们就是每个地方都会开直播，欣赏一下美景。